林心如16年嫁给老公霍建华，育有2岁女儿小海豚，一家三口幸福美满。虽然平时工作忙碌，仍不忘在社群与粉丝互动。12日，她分享2张自拍照，新造型让粉丝们为之惊艳。林心如发文写下：“结束了就是新的开始。”只见她穿着粉色条纹衬衫，微笑看着镜头，即使素颜，肤质依旧很好。一别气质长发造型，短发更显得俏丽可爱，让43岁的她一秒逆龄成少女。而难得一见的短发造型更让粉丝们眼睛为之一亮，不禁大赞短发超级美。更有人说与老公霍建华很有夫妻相，只能说颜值高，什么发型都好看啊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